那上回也提过，这个荷叶跟莲花是不分开的，所以莲花童子以它本身就是荷叶童子。啊，莲花童子、荷叶童子都是在一起的，所以本地也是一起的，就是阿弥陀佛的，是他的本地。阿弥陀佛是他的本地。那么在这个目前佛教来讲起来，阿弥陀佛就是最大的依孤主。一般显教念佛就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就念南无阿弥陀佛。在密教来讲，以前有人问这个罗那上师啊，啊，罗那红教的罗那上师，什么法是最大的法？罗那上师回答：弥陀大法，是阿弥陀佛的法，是最大的法。因为阿弥陀佛在度化众生，啊，无止境的，没有止境的，无穷尽的。所以弥陀大法是最大的法，这是罗那上师讲的。密教也认为弥陀大法是最大的法，像师尊每天现在在修的法，也是阿弥陀佛啊，阿弥陀佛在做超度，千烧法船的超度，是以阿弥陀佛的西方净土为主。所以也等于是弥陀大法，所以超度大法也是用阿弥陀佛。因为啊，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净土是十方诸佛所共同赞叹，这个净土是十方诸佛所共同赞叹的净土，那当然是最好的了。所以这个一般讲起来来讲，所以我们将来像这个莲花童子的净土玛哈双莲池，也是在这个在阿弥陀佛的净土里面。所以我们这个初步的 school 所度化的众生也是最多，非常的这个非常的灵感啊。有灵有现的